大家好，我是魔法创作室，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保存苹果别再放冰箱了。今天教你保存方法，放半年都甜脆多汁。苹果保鲜小妙招，方法堪比商家苹果冷库。买了一堆苹果后，没过多久就发现它们开始变软、变皱，甚至出现了霉斑。不要担心，让我们先来了解原因。苹果是一种呼吸型水果，会持续释放乙烯气体。这种气体是一个催熟剂，能够加速其他水果的成熟，同时也会导致苹果自身更快的变软和变皱。因此，保持苹果新鲜的关键在于减缓这个呼吸过程。具体的做法如下：在保存苹果之前，第一步就是检查它们的新鲜度。仔细检验每个苹果的周身，哪怕只有一丁点腐烂的，都要果断挑拣出来，可别让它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导致整箱苹果都跟着遭殃。除了看腐烂情况，还可以用手轻轻按压苹果，如果感觉硬实，说明它还很新鲜；要是感觉软烂，那就是不新鲜的，可别留着了。第一个方法，首先我们来准备大一点的一个盆子，然后再装上一盆清水，然后往水里放入1勺食盐，搅拌均匀，让食盐完全融化。苹果皮上往往含有大量的果蜡，还可能残留着农药和细菌，而食盐正好能发挥它的杀菌消毒作用。把苹果放进盐水里浸泡5分钟左右，之后再进行清洗，这样就能很好的去除苹果表面的果蜡、细菌和农药残留了。要是平时切开的苹果吃不完，也可以用盐水泡着，还能防止苹果氧化变黑呢。把所有的苹果都清洗干净后，我们再用厨房纸巾将它们逐个擦干，确保苹果表面没有残留的水分。随后准备好保鲜膜，将每一个苹果分别放置在保鲜膜上，然后小心地将苹果包裹起来。这种空气隔绝的方法，就如同为苹果穿上了一层坚固的保护铠甲，能够有效地阻挡外界细菌的侵入，防止苹果出现腐烂、发蔫以及发黄等问题。许多经验丰富的种苹果老农和卖苹果的老板都常常采用这种方法来保存苹果。实践证明，用此方法保存的苹果，不仅水分不易流失，而且保鲜时间特别长。将包裹好的苹果放置在箱子里，或者直接放在室内合适的地方都可以。第二个方法，密封储存。这种方法也叫干燥法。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大大的密封罐，像玻璃罐、土罐等都可以，但一定要确保罐子干净无水、无油无杂质。接着挑选新鲜且干燥的苹果，直接把它们放进密封罐里。放满罐子后，做好密封工作。这个方法的原理是防止苹果中的水分流失，从而延长苹果的保质期。在存放过程中，要特别注意保持密封罐的密封性。如果觉得密封不够严实，不妨先封上一张保鲜膜，再盖盖子，以免影响储存效果。同时还有3点需要注意：第一，千万不要把苹果放在阳光直射的地方，不然苹果会加速变质。第二，不要把苹果和其他水果混合放在一起，因为其他水果释放的气体可能会影响苹果的新鲜度。第三，在储存过程中，要多留意观察苹果的变化，一旦发现有腐烂或异味的情况，要及时处理，别让坏苹果影响了其他好苹果。第三个方法，塑料袋保存法，则是利用苹果自身的生理特性。通常我们买回水果后，都会用塑料袋包裹。其实我们可以把普通的塑料袋变成一个密封袋，只需要把塑料袋里的空气尽量挤出，然后封闭袋口，就能延长苹果的保鲜时间。苹果在封闭的塑料袋中会进行呼吸，
这种自我调节的呼吸作用，能使苹果保持一种休眠状态，从而延长其新鲜度。不过，为了防止塑料袋内部环境过于潮湿导致苹果腐烂，我们需要定期开袋通风，建议每2-3天就打开袋口通风，这样才能让苹果一直保持最佳状态。第4个方法，首先我们观察一下买回来的苹果表面，我们需要检查苹果上是否有水珠。这是因为大多数商家在出售苹果时会喷洒一些清水，以保持苹果的新鲜度。如果发现苹果表面有水珠，我们应该将其晾干，或用纸巾轻轻擦干，然后再进行保存。如果不将苹果表面的水分擦干再保存，容易导致苹果腐烂。苹果的表面有一层果蜡，这层果蜡可以保护苹果的表皮，防止细菌侵害。因此，我们只需保持苹果表面的干燥状态，就能有效延长其保鲜期。然后我们再来准备一个干净的纸箱，将底部给它垫上一层旧废纸，或者是纸巾。然后在纸箱的里面撒上一些食用的小苏打。小苏打也是个保鲜的好帮手，它不仅能够吸湿，还能够抗菌。在这里，它可以充当干燥剂，能够吸附空气当中吸入的水分，这样就可以让我们的苹果保持无水汽的状态。接下来，我们可以用家中的厨房纸巾或面纸巾将苹果包裹起来。纸巾具有很强的吸湿能力，可以有效吸附空气中的气味，将苹果包裹得密封一些。不仅可以防止其与外界接触，还能避免苹果在储存过程中因碰撞而受伤。将苹果依次用纸巾包裹好后，我们再将其放入一个纸箱中。选择一个坚固的纸箱非常重要，这样可以更好地保护苹果，防止串味或腐烂变质。最后盖好纸箱，想吃的时候随时可以拿出来享用。这样储存的苹果不仅保持了新鲜，还能延长保质期。苹果其实是比较耐储存的水果，只要方法用对，储存小半年根本不是问题。很多人把苹果买回家后，第一反应就是直接塞进冰箱，可过了大概2周左右，就会发现苹果表面变得皱巴巴的，吃起来口感干瘪，甚至还会出现果肉发黄、烂心等情况。这是因为苹果作为温带水果，对低温比较敏感，而冰箱冷藏室的温度通常在0到5摄氏度左右，这样的低温环境很容易冻伤苹果的细胞组织，加速水分和营养物质的流失，导致苹果的口感和品质大打折扣。通过掌握这些不用冰箱也能保鲜苹果的超实用小妙招，我们就能够让苹果在较长的时间内保持脆甜多汁，随时享受到美味又健康的水果。希望大家都能尝试这些方法，让苹果的保鲜不再成为困扰我们的难题。好啦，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转发、分享哦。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点击我的视频头像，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别忘了关注我哟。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了。